You'll see the difference now. If we change it, you'll know how. Nothing ever stays the same. Once you let it change. 大家好，欢迎回到频道，我是 Rock。最近对柚吉Yamamoto上的单品蛮有兴趣的啊，山本耀司先生之前有介绍过的。上次介绍的是 Y3 系列，那这一次想要找偏他的主流系列，像是 Y Strawman 啊，或者是柚吉Yamamoto 颇红比较高端系列的单品。不过现行的当然还是很贵，就是都是毕竟是精品嘛，破万起跳的。即便是二手的也很难入手，所以我开始找一些比较早期，在90年代、2000年出头一些比较早期出的一些单品。当然设计没有到非常现代这种非常不规则剪裁那样，不过也算是蛮好的切入点。那来看看这些早期夏季的单品质料感有什么不同。那也入手了2样单品，待会跟大家分享。好，那在进入今天重点之前，一样来介绍一下今天 OOTD。OK， 今天的搭配走一个飘逸风的凉感穿搭。衬衫的部分就是以前蛮常穿的春夏季的 Race Blue 的单品。那这件衬衫特色是整体非常宽松，然后非常薄的一个聚酯纤维的材质，非常凉感舒适，所以夏季穿是最适合的一个衬衫。卷个2-3折，然后穿出这个飘逸的感觉。侧摆也做开叉。那前短后长非常好看的一个单品，简单舒适，然后又是立领的设计，所以穿起来非常凉，非常舒适。那色系感是偏米色，很适合春夏季的色泽感。这件还有一个特色点就是超级不会皱的，所以洗完晒干就直接好了，可以直接搭，蛮推荐的。好，那裤子的部分就也是今天要介绍的入手单品之一 ，Yuji Yamamoto Custom D Home Series。算是它的高端系列了啦。其实原先是 set up 的西装套装的西装裤，那不过西装外套售价比它偏高啊，所以没办法入手。不过就入手了西装裤，这件的质料感非常轻薄啦，那算是春夏季可以使用的西装裤的材质。我觉得最明显的特色点应该就是中间的压褶了，压褶做得非常漂亮。然后整体版型也是蛮宽松的一个长度，搭配哈雷这双凉鞋的话，刚好落在脚跟的地方，那也不会做过长的一个 size 感。其实算是之前是拿来做正装使用，那我把它拿来做混搭，在夏季一样可以搭出一个不错的穿搭感，可以参考看看。OK， 简单介绍今天的搭配给大家。那马上进入今天重点，来介绍一下这次入手的2样Yuji Yamamoto的 Vintage 单品。首先裤子就是刚刚介绍的这个系列，这个是 Yuji Yamamoto Custom D Home 系列，基本上就是它的高端男装系列。那原先其实是一个西装的 setup， 算是正装啦。整体质料感是非常轻薄，很软很舒服。Tag 的话是这个 Custom D Home 的 Tag。蛮好看，第一次入手到它的高端系列的东西啊，那毕竟是偏早期的啦，所以整体设计来说没有到非常的层次感啊，或者是很夸张剪裁的那个多层次的感觉。不过还是可以穿得出这个毕竟是精品服饰的质料感啊。非常轻薄，然后软软的这个面料感，我觉得最主要就是这个飘逸感的感觉，我个人蛮喜欢的。还有最大的亮点就是中间压褶的这个设计，我看起来非常立体好看。质料感算是轻薄了，所以春夏季一样可以搭配。那之后其实裤装的话，我对它的裤装其实很有兴趣，蛮想入手一些它的一些比较多层次啊，或者是一些特别花纹的一个材质的裤装。那之后如果有找到售价合理的，到时候再入手给大家分享给大家看看。另外，下一件单品就是柚吉的 Y Strawman 系列的条纹开领衬衫。
这也算是早期的设计了吧。那 tag 在这里 ，Y Sportman， 基本上最近就有想要找类似条纹的单品。感觉在春夏季穿起来会更有画面感吧。那整体就是一个非常轻薄的一个设计了。纽扣的选择也是选择这种有点薄的这种亚克力材质，版型感觉还蛮不错的。待会直接试套给大家看看。觉得蛮喜欢的，它的这个宽松的摆长啦。然后里面的内侧它有做一个纽扣的部分，它都有做一个内衬，到领子的部分也都有。那这是无扣版本，那有扣版本。夏天穿这种衬衫的话，一定要卷袖子。我的话，我都喜欢卷到大概4折吧，不要超过手肘的地方，手肘下方的那一层，这样是大概是刚刚好的感觉。因为感觉卷超过手肘的话，画面感就有点比例比较不协调。整体来说非常轻薄，然后很通风的一个设计。袖子卷起来大概就是这种感觉，然后如果再搭配一个银饰的话，夏天的搭配就更完美。最近想要入手一些手镯之类的有银饰啊，那有入手到再跟大家分享。Y Sportman， 然后 Yohji Yamamoto。应该说这一件的话，我最喜欢它这个侧面的感觉。基本上摆缠算是偏长的啦，不过我觉得这样子来搭配Yohji的这一件西装裤的话，画面感是更加和谐好看。总觉得条纹就可以带出这种很夏天的这个季节感，那再加上它开领的设计，整体就是舒服。双色系啊，浅色跟黑色的感觉，总体来说就是一个宽松飘逸的一个 style 啊。那夏天就是要穿这样，你穿太 fit， 裤子太 fit， 或者是衬衫太 fit， 整个就是不舒服，看着的画面感也比较热，比较不舒适。那我觉得整体宽松的话，即便是长裤，即便是长袖衬衫，你把它袖子卷起来，控制纽扣的几格啊，再解开几个之类的，就可以带出夏天的搭配感。一样可以使用这些长袖长裤穿出好看的感觉，那又不会太热。简单的搭配推荐给大家。好，那今天就是简单介绍这次入手2件Yohji的夏季服饰啊，那都是偏早期，大概90年代吧，或者是2000年出头的一些早期的设计啊。不过在现代搭配一样可以搭配得很好看。最近对Yohji Yamamoto上的单品真的是越来越有兴趣啊。毕竟穿搭就是要搭配的比较独一无二的感觉，那Yohji的单品就是有这种特色。这次算是基本上就是来看它的质料感的差异啊，那确实还蛮符合我的预期，就是剪裁舒适，然后用料好，重点就在于这个宽松的这种比例感，我个人是非常喜欢。那之后有在入手一些Yohji Yamamoto上的一些比较特别、比较不一样的单品的时候，到时候再来跟大家分享。好，那今天影片就到这边。那如果喜欢这类型穿搭影片或是公发精品影片的话，再拜托大家 follow 一下我个人频道，并且开启小铃铛。那 Instagram 也时常更新穿搭照，也可以 follow 一下。还有 Storybook 虾皮卖场近期也会上架新品，有兴趣的话也可以逛逛。Rock， 我们下次见。